我说拉不了这么多人，就是不听，齐刷刷的都上来了，这干给油也不走啊，水都进来了，我还是站起来吧。八哥快点啊，下沉了、快点快点快点，快是快不了了、过不去了、都给我下去洗澡吧。你小子挺聪明啊，还让我给你挡水，你这胆子也不小，不知道自己身高啊，一旦熄火我可不管啊、不管也行，你开慢点行不，发动机进水了都。你这司机胆也不小啊，就这体重你也敢上？别废话，我这一使劲这不就上来了，别说这个桥了，前到位奈何桥我都敢上。你别笑是吧，停车停车，我要下去，把嘴给我闭上，你就坐稳吧。我的妈呀，你挣多少钱呢这么玩命。这司机胆也不小啊，就不看路啊，火车都过来了还往前开呢，这还好发现得早，反应够快，要不然不得给你送下一站去。别说了，这下完了，摩托车没了，这回去你咋跟媳妇解释呢。八哥到哪儿了？我快到了。你老说快到快到，你确实挺快啊，你要这么干你走的也快呀。